中央大学位于桃园，是一所历史传统悠久的综合性大学，也是国内少数的顶尖大学之一。中央的 EMBA 自民国88年开办以来，一直是高阶经理人的首选，而全国独创的两岸组更是台上的最爱。现在就让我们进去采访林文正林执行长。中央 EMBA， 其实那跟我们中央管理学院的成立的背景有很大关系的哈。那其实我们考虑的重要的一个考虑因素就是，因为我们中央大学管理学院其实一直在我们的学术这个领域里面，在全国里面我们都有很好的一个学术基础。所以，每位老师在这个相关的学术研究这个部分的领域有非常杰出的表现。那其实另外，我们当中有几位非常杰出的老师，除了学术研究表现非常好之外，其实在实务界有非常多的历练跟经验，无论是在政府单位，或者是在企业，或者是在这个非营利单位，无论是在这个顾问，或者是独立董事或者是在政府机关的这方面的经验都非常丰富。所以在这样子的一个背景前提底下，所以我们认为我们在除了教育我们的大学部跟一般的 MBA 硕士学生之外，所以我们也觉得，应该让我们有更多在企业有经验的这些高阶主管，通过我们这些老师的这种学术背景跟实务经验的整合，所以我们觉得，应该对这些高阶主管会有很大的帮助。所以，在我们也权衡在了解我们整个市场之后，所以因此呢，我们实际上在我们这样子的一个比较这个在实务分析之后，我们觉得应该在整个市场的一个发展过程当中，我们觉得我们也能够提供非常好的服务给我们的学生。所以在这样子的一种背景底下，所以我们也就不落人后，所以我们也非常积极的参与到这样子的一个教学里面。那这个过程当中，当然我要特别提到，就是我们除了在台湾的有 EMBA 班在我们的本部之外，事实上我们也在大陆有 EMBA 班。那么这是我们这个整个背景的当中里面特别需要特别强调的，也就是说，我们很早就预见到台湾在中国大陆可能的需要更进一步的一个发展，而且同时中国大陆会是我们整个企业国际化当中最重要的一环。那因此我们在考虑到整个未来发展上面，所以我们也就很早就布局在大陆的这个 EMBA 的课程的教育上面。所以我们其实是比较深远的一个策略规划。其实我们认为，除了台湾的 EMBA 之外，我们也提供了大陆的 EMBA 的这样子的一种课程。所以其实这个背景告诉我们的就是说，我们除了本土的思维之外，其实我们有很重要的一个国际化的思维。那么这里面当然我们一旦是这样思维之后，所以我们的这个课程里面呢，就会特别强调两岸课程的整合跟我们上课的方便性。所以两边的学生，譬如说你在台湾上课，那么其实有非常多我们高级主管会外派到大陆。
那么一段时间之后，他又会回到台湾来，所以这两种的这种互动的情况很频繁，所以我们也就思考到这样子的一种需求，所以我们把课程做很紧密的连接啊，所以就让我们台湾的两边的课程是可以衔接的。比如说你在台湾上了一半的时间，然后就调到大陆去的话，我们可以在大陆上课。相反的，如果你在大陆上课是在大陆的班级的话，如果你被调回台湾，一样可以回台湾的班上课。这在我们台湾有很多这种在国际化过程、大陆外派的情况底下，有很多学生我们也知道，其实他们会中断的，或者是说有些在大陆上大陆的 EMBA 的课啊，在一些名校里面上，一样他们会面临回到台湾要回任以后。那么这课程都会中断。其实这个里面呢，我发现这也是我们中央大学我们在 EMBA 里面也有一个这个部分提供给我们学生这一种的方便性，我们也考虑到这种现实的可能性，所以我们做比较长远的规划。所以像我们目前的学生有碰到说到大陆上课，然后调回来，那就在台湾上课，我们就碰到现在目前就有现在学生刚发生。所以这个里面呢，就是提供我们台湾有很多学生在这国际化过程当中，特别是以大陆为主的这样的市场当中，事实上我们提供很大弹性。好，那我刚才就特别针对这背景跟我们的一部分的特色，先做这样的说明。两岸课程的这部分的特色，其实在这部分我要特别稍微补充说明一下，就是说。我们在大陆设 EMBA， 这是目前在台湾教育部唯一承认的一所到大陆可以设班的学校。那所以因此这个部分其实是我们跟其他 EMBA 班最大的不同。那因此我们这个同学生，那么无论是在台湾工作、大陆工作的这个部分的课程的衔接，刚刚已经提到了非常大的一个优势啊。那么我们这个国际化课跟大陆课啊，其实所提供给我们的一个学生有很多的这种特性的一个内涵里面，除了就是说在课程的学习有比较国际化、大陆化的课程的学习之外，也当然我也很重要的，我们事实上也会有机会接触到这个大陆籍的老师，这样的一种课程，所以因此像这样的一个学习本身就是除了我们台湾老师的他们有机会跟我们的中央大学老师学习之外，也可以跟大陆籍的一些老师做一些学习，所以因此我们会跟这个大陆的一些学校名校的老师做合作，比如说像南京大学或浙江大学，这我们都有一些合作。所以像这种的一种互补式的，或者是提供我们学生有更多元化学习的这样子的一种形态，我们都很努力在做。所以因此我们这个课里面可以提供给我们的学生有更多元不同视野的这种学习机会，那么也增加一些这个跟大陆老师等等这些人脉的建立的关系。